工地上挖出一个人形包裹，老板很快来到现场，他让阿伟下去将包裹抬上来。老板发话了，阿伟赶紧下去将包裹抬上来。当他打开包裹时，里面竟是一具女尸。包工头想要报警，老板抢过手机，这件事情如果传出去，那他建的房子就没人要了。于是他给了在场人一些钱，让包工头把尸体赶紧烧掉。随后包工头带着阿伟前去处理尸体。阿伟看女尸面容年轻，十分的可怜，他想到了自己的女儿，于是阿伟决定给她留个全尸，如果被人发现还能被家里人找到。于是他背着包工头挖了两个土坑，他点燃柴火假装已经焚烧了尸体。就当他准备将女尸埋进坑里时，他发现女尸的后脖子处被钉了一枚钢钉。阿伟好心的将钉子拔下来，希望他能舒服点，然后赶紧将尸体放进土坑，用泥土将他掩埋。然而阿伟却不知道，诡异的事情开始发生了。晚上阿伟正在给家里打电话，一个白色身影出现在他面前，但是他却毫无察觉，就连阿伟在刷牙时，白衣女孩也目不转睛地盯着他。等阿伟回去睡觉时，女孩就会爬到他的床上黏着他。保安找到阿伟，问他有没有烧掉女尸，阿伟说已经处理掉了，保安这才放下心来，自言自语地说烧掉就好，不然就出大事了。但是第二天就出事了，包工头吃饭时突然感觉喉咙里有东西，他掐着脖子剧烈咳嗽，一枚生锈的铁钉从嘴里咳了出来。工地上挖出一具女尸，老板为了不让事情闹大，让包工头将女尸烧掉。包工头带着阿伟去处理尸体，没想到阿伟看女尸可怜，他挖了两个坑，一个放进柴火点上汽油假装焚烧，另一个将尸体埋进了坑里。可是第二天就出事了，包工头在吃饭时从嘴里咳出了一枚生锈的铁钉，正是女尸脖子后的铁钉。那时候阿伟好心将铁钉拔了出来。晚上保安看着铁钉陷入沉思，他急忙找到阿伟，询问他到底有没有烧掉女尸。阿伟知道瞒不下去了，他说自己没有烧掉。保安听见后大惊失色，他说这下完了，女尸会回来杀掉这里所有人。第二天阿伟带着保安去埋尸地，可是挖了很久尸体不见了。保安气得揍了一顿阿伟，他还说会将所有事情告诉老板。等保安回到工地，他感觉身后好像有人跟着，回头一看又没有人。然而下一秒，保安就此领了盒饭。中午老板来到工地监工，他说现在工地进度太慢，要加班加点干活，这引起了在场工人的不满。阿伟随口说了一句话，就被老板打了一拳。没想到女尸直接坐上了老板的车，他跟到老板的家里，趁他洗澡的时候直接送他领了盒饭。老板死去的消息传到工地，保安的尸体也被工人发现。包工头觉得这个工地有点邪门，于是他请来一位驱魔大师，大师感应到了女尸生前的遭遇，女孩只是在路上闲逛，她就被三个人渣盯上，直接将她扛进了小黑屋里。在小黑屋里，女孩被绑起来折磨，直到被三人折磨致死，人渣才发现女孩还怀有身孕。传说怀有身孕的女子惨死，会化成厉鬼复仇，于是他们用钉子将灵魂困在肉体。几年后这里变成了一个工地，女尸从地下被挖出。老板为了不将事情闹大，让阿伟将女尸烧毁，可是阿伟同情女尸，将钢钉拔了出来，并没有将她烧掉。女尸为了报恩跟在了阿伟身边，她将欺负阿伟的老板和保安都送去领了盒饭。包工头请来驱魔大师驱鬼，得知女尸功力强大，他说看视频的你们不点赞加关注，不在评论区发狗头保护是很难对付的。包工头听见后连忙加钱，晚上大师就开始布阵做法，而女尸就在身后安静地看着他表演。阿伟半夜起床尿尿，他发现大师已经被送去领盒饭了，而恰巧被包工头碰见了，他以为凶手是阿伟，包工头一拳打过去却被女尸拦住，女尸直接将他扑倒在地。阿伟连忙捡起钉子想要封印他，可是就在动手时，女尸变成了原先的模样。阿伟犹豫了，包工头一脚踹翻了他。等阿伟醒来，他已经在医院了，女孩也跟着阿伟来到了这里，他是来报恩的，女孩要守在阿伟身边报答他。影片告诉我们，人在做天在看，鬼不可怕，可怕的是人心，而且好人是有好报的。喜欢影片的请点赞关注，我是金乐，我们下期见。